是谁？我家侍女啊。世子应该知道，卢家和楚国的仇怨吧？这和他无关。世子只要把他留下，卢家会支持世子成为北凉之主。朝中若有风吹草动，卢家会给世子。 送来消息，一个侍女换一个家族如何取舍，世子应该不难选择吧？是不难，我不换。你不劝劝他吗？小叔这些年对我的好，我都记在心里。 任何其他事情，我一定站小叔这边。唯独凤年的选择，我从来不劝。他选择什么，我就支持什么，不然怎么算得上姐弟呢？世子放心，我不会杀你。 把他拿下，我会亲自送你离开。我大概不是你的对手。世子只要把路让开，卢家会给你补偿。我也劝你一句：你敢动他，我会穷尽一生毁掉卢家，说到做到。当年灭楚之战，卢家是死了一个嫡长子，但为这一个人。 换家族覆灭，值得吗？唐信剑心的箭矢为剑，我还以为这外号说的是铸剑之术，既是铸剑之术，也是用剑之法。 阁下，这是什么意思？向左一步，长剑横斩。 撬合的，退两步，建成手势。你能看穿人心。西楚罪臣曹长卿，参见公主殿下。 殿下千金之躯，徐凤年却当作侍女，此等羞辱，臣感同身受，无内如焚。殿下流落敌手之今，臣未曾得闻，是为重罪。有幸今日重逢，就用徐凤年人头替殿下解恨。你认错人了。殿下也许忘了，臣在宫中做齐赵的时候，见过殿下。 虽然年数已久，可认错天下人，也不可能认错公主殿下。公主，公主。
公主，您慢一点。沈公主，慢点儿。乞丐叔叔，你快来追我呀！小公主，别摔着，我来了。齐赵叔叔，殿下稍待，臣先杀此人。齐赵叔叔，他待我不错。殿下被蒙骗了。你想过回家吗？做梦都想。楚国亡了，我们这些人就像浮萍断了根系，从此无依无靠，再也寻不到归处，也寻不到去路。若能与楚人重聚，家乡也就不远了。但是殿下，这不重要。不重要？你有你自己的人生，你不欠我们，因为你不仅仅是公主殿下，你还是我的朋友。公主，我尊重您的选择。和你走，江离。其实我习惯了当一个侍女，每天读书赚钱，几枚铜钱买些胭脂水粉，我就能开心好久。偶尔偷吃糕点，也不会让你发现。这样的生活很简单，可是我很喜欢。喜欢就留下。可是齐赵叔叔说的对，我有我的责任。太多人期待着我的出现，期盼着绝望里能看见光明。我经历过绝望，所以我知道这一点光明对他们来说有多重要。今日之后，你被带走，楚国公主在线，黎阳再生大地，而北凉的地位就越发稳固，飞鸟不进，良弓不藏。徐骁故意容忍公主刺杀，就是为了以后让全天下都知道徐凤年和公主势不两立。如此一来，皇室更加放心，这世袭罔替的北凉王不给我还能给谁？这一切都在徐骁谋划之中，这布局甚至从小时候就开始了。徐骁啊，是个好棋手。哼，你不是官子无敌棋艺无双吗？怎么这会儿倒成了人家的棋子了？西楚覆灭，上一盘棋已经走到绝路，从那以后我就没有再做过棋手。如今寻回公主殿下，重新开局，且看我与天下英雄失手。殿下，该走了，先造成您被我带走的假象。罗虎山之后，我才会真正离开。就这么走了，有点假。哎，想说什么就直说吧，我懒得猜这么话里藏话。既然遇到剑神，怎能不领教一番，两袖清蛇呢？